洗衣变轻松的秘密大公开。每次洗衣服该倒多少洗剂很难拿捏，家人不清楚怎么设定，只能自己洗，所以总是忙到3更半夜。有时洗完还是黏黏的，有怪味道。以上洗衣困扰现在都解决咯。Panasonic 滚筒洗衣机，洗剂量自动精准投入功能，洗剂储存槽可以先储存1整瓶的洗衣精和柔软精，每次洗衣只要 One Touch， 洗衣机会自动侦测洗衣量。创新活塞式帮浦设计，能够自动精准投入洗剂量，洗剂完全溶解，完全去垢，不必担心洗剂残留在衣物上，洗衣变轻松，连家人都能帮忙。而且搭配 Smart App， 不用烦恼怎么倒洗剂，随时随地都能洗衣服了。还有业界最快的烘衣行程，马上就能拿出干干净净的衣服咯。Panasonic 滚筒洗衣机的4大优点：1. One Touch 就能自动精准投入洗剂量；2. 洗衣变简单，家人可以分担家事；3. 不在家也能洗衣；4. 洗剂不残留，洗净力再提升。日本同步智慧完美洗衣科技 ，Panasonic 滚筒洗衣机，最高荣誉肯定，销售第一。Panasonic